换季婆妈最讨厌，达人绝招必须学。换季是我人生最讨厌的事情。为什么？胖一点，瘦一点，要不要留？哇，每次在那边纠葛完了，一季又过去了。真的耶，包起来，对，稍微整理一下，它就变成一个方形的。啊，枕头套也可以一起放进去。对，漂亮呀。对，每周三、周四晚上10:15，请锁定《姐妹亮起来》。本节目由消费高手好关键 EX 冠名赞助播出。